在云南了，我在云南大理了，我在云南大理酒店了。我今天来录《星星的约定》，我们《星星约定》Six Star 的团中看到阿萨阿娇耶，阿萨好美，阿萨好美啊，阿娇也好美啊。云南的朋友们给我们星星女孩放的烟花，你快去看。又来到了九十一处和东西的环境，还有袜子，没有黑袜子、白袜子、红袜子、粉袜子、绿袜子、蓝袜子，这是我的发饰。发饰，这是豹纹，又豹纹又小星星，又蝴蝶结，又狂野又可爱。在云南不走弯路，哎呦，才云南。路程有点波折，空气有点稀薄。景色越辽阔，心里越寂寞。虽然不快乐，又不喜欢这里。以前我弹吉他唱这首歌。什么都能忘记，只是你的脸。什么都能改变，再让我看你一眼。我们的这个停车，5块钱一位啊。